我的战利品在哪？奖金呢？还需要点时间清点。我给你安排个房间，先办正事儿。赶紧吧，跟我走。 今晚获胜者的特别惊喜。刚刚逮到一个外来的，要不要放进去测试？直接扔进去。 什么消息处？他是在做我雇佣兵。徐哲清，我的战利品在哪？奖金呢？还需要点时间清点。我给你安排个房间，先办正事儿。赶紧吧。 追我！求求你，别出声！你。
以吗？我是中国人，来这里毕业采访。他们应该走远了，我们报警吧。干嘛？你难道和他们是一伙的？只要我找到人留下，我就可以离开了。这一次的手又会把我拉入一个怎样的境遇呢？跟我走。盯着，没搞清楚他的底细之前，不能让他走。是。放我下去！放我下去，混蛋！放我下去！你最好省点力气，一会儿还能有命扛过去。王总。